鸿海集团明年营收3.5兆起跳。国内最大民营企业也是电子业龙头的鸿海，营收大要进。我要跟各位报告，我们今年的成长接近60%，所以我们这个心中有乐观，但是我们说法要保守。鸿海董事长郭台铭昨天出席2010资本市场论坛时，透露今年营收成长60%，话一出，立刻引起市场震撼与惊艳。因为郭董9月才说鸿海年成长目标要从30%降到15%，股价也因此沉寂一阵子。没想到昨天却宣布营收增加60%。我们这个看是要看上限，就是要缩呢要缩下限，就是我们宁可让股价低一点。但是我们也不愿意来欺骗投资者。鸿海在2005年营收为6735亿，年成长率59%，2006年再增34%，2007年营收首度破兆，冲上1.2兆，2008年因金融海啸成长放缓，仅增19%，2009年甚至衰退3.5%，但今年一举突破2兆，预估达2.3兆，成长60%。法人表示，鸿海家、奇美电、鸿准、建汉、广宇等上市公司阵容庞大，明年集团总营收将超过3.5兆，其他企业望尘莫及。我常常讲，这个没有景气的问题，只有竞争力的问题。看来在郭董领军下，鸿海帝国仍将继续称霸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